个外套来，换衣服一下。谢谢，谢谢。去穿，把它穿好。哇，都是湿的，都是水。哥哥跳起来了。小声，小声。小声。哦，完全没入水，因为昨天开暖气。水珠死掉了。天幕。烽火台。哎，那自动贩卖机哦，你跟昨天在介绍自动贩卖机是不是？哥哥，你有看到自动贩卖机吧？你看里面的构造，你看哥哥在学这个。自动贩卖机。里面的结构啊。里面。哇，你们在吃早餐呢？哥哥，这蛋饼好不好吃？的那个什么尾鱼玉米蛋饼哦。看镜头。玉米蛋饼，我觉得。买下东西。这种边围布，我也来过这。这种边围布，看过吗？看过吗？看过吗？可以的塞起来也蛮恐怖的。我要吐吐了啦！不给从头到尾。你要吐吐。为什么？我们说后面是满的，测一下，反正就满的啦，就测一下。哎，可新东西哦！先提气，我看看，先试看看。哎，不要压，不要压，不要压，不要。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先试压。再压，再压。稍微漏气。我知。然后看一下，太弱了。来，哥，不对啊，不是，来，给它放松，来往右。我要看数字，我要看数字。可以了啦。到一了，到一了。好了呀。哇！摇晃赌吧。来，你再踩过来，
换哥哥玩。哇，他也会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啊，不要人家打到，等会打到哦。差一点点。哎，你们要压下去的时候，要看旁边人，叫旁边人接过一下，好不好？对，那个，啊，坐车了，坐车了，我们要去吃冰了。朋友。不是水库吗？好干哦，滴水枯水期。对啊，那经过了。真的哦。到的时候都刚好人很多，就想说算了。大甲溪电力文物馆。我红豆牛奶。对，好吃花生，它不是红豆奶啊，那你给我跳酒。好，你打开了，好可爱呀！好吃吗？来看看。花生，好好吃。哦，大哥邻居来了。叔叔，你要不要来帮我？好啊。好呀。哇！石头小心。哇，你们还要挂门牌，打猎季节，好用心哦。打猎季节吗？对啊，打猎季节啊。哎，这不是？不对。哎，错不对。哎，不对，这边勾过来啊。这边勾过来。这样。然后往外一边的话就是这样子。这样。等我一下。再转一圈上去。这样子啊。对，链子没有链子，再转一圈。这样。哦，3000进露营去了，自己的团体第4路。Turbo 10。我中了。带这种椅子，他们都带那个医疗啊，医疗啊，就是有感觉。对，就是那种，他们一定要带那种。他们不是带老板带这种，不然就是那种可以翘脚的那种。他们有3台车在装。他们每次去都3台车，有一台车是专门载装备的，另外2台是载的。就小车，然后那个后面全部打字，只有那个驾
大大的。然后比赛吗？你们在比赛吗？好像比我准哎。对啊，这么远只要有射中就好了。对啊，只要有在那范围内就可以了。哇，好强啊！还有多少你知道吗？哦，你爸爸太厉害了！你看你把他吸住了。我也可以。你们再玩一下，叔叔帮你们拍起来。要慢动作。好，慢动作来，再一次。开始。我在看。还是我上次开了忘记关，没电。要布置一下这样，哎有啊有电啊，晚上就会亮了。哎还会闪呢，怎么那么好烧包哦？妈妈，有吗？这是少女心爆发，大爆发。来喽！98。来，快点，离左眼，看镜头，离左眼，离左眼，叫你正面。弹出去会抓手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们有一次在司令台，然后就放有没有？砰，那个电灯砰，然后就整个掉下来。哇塞，赶快跑啊！司令台上不都有电灯吗？对啊。国小的时候，然后好，都做好哦，等下开始。好，我看呢。可是太汗了，坐这里。记得都不要太前进一点。这样，对，因为等下会烫，快。不会。好，这样 OK。左眼，波波，你去拿椅子来坐，林汉甫。不可以乱跑哦，要坐着看就好。妈，没事。我这个位置给你。你要那个。你要对不对？给你坐。然后我给你。就这种上面看就好了。左冲浪。那你们有加毛球吗？就走之前就去看。他现在要做什么？
哇，下卡。小孩都好笑，每一个都这样。这可以烧到超久超久。其实你不冷啊？因为跑一跑。很热啊。靠近就知道。这个可以烧到56秒。56秒。我做那个嘛。就浇水。6秒。因为那里有很多泡泡跑出来，看那么多。哎，你要不要多喝一点？因为可是超过56秒。树叶啊，树枝，它就手很长。等一下，你那个离得太近了。不是，是一个。好，没关系的，不要。不是因为它燃了，然后你放到地上，它快掉死了。没关系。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我的录先拿来吗？你需要吗？不用手把。
哇，哎，你吃巧克力吐司哦？那是谁吃的？哦，是你的哦。你吃后，我知道你是厚片吐司哦，还配小香肠。早餐点外送。小香肠啊！我们吃好不好吃？早餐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你们要说妈妈煮的比较好吃。对。他说早就要教我们说话，教小朋友说话。开始要收喽，东西先丢帐篷的后面，先拿个地垫放着，这样比较好收纳。吸尘器，装了这些好多的，也是必备。收完喽，小安回家喽。要拍大合照吗？